会请景深，因为十七号我们无法如愿以偿的相聚，我们就约了今天。今天最晚到迟到的画面交给林杰。对不起，我今天我觉得我真的算错时间了。本来想说松江南京现在很厉害，开了有个松山线可以直接到新店，没想到呢，他从公司到新店要花了十站，所以我刚刚觉得我应该还是要回埔里，然后再转向七站比较快。但是反正迟到就是迟到，没有，所以我也没有什么好事。我们想要听寿星要讲什么？寿星没什么好讲的。请问为什么你会想要带我们来这间店？因为这间店是我朋友